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彼得角蛙。我们今天的主题是波子。那波子能不能够算称为是角蛙呢？因为它是角花蚕属，所以我们还是算它是角蛙。不过它的眼角上面并没有角所以说我们是以生物学的分类，我们说它是角蛙。好，那波子角蛙是一个很有趣的蛙，因为它体型很小，那它繁殖也没有那么容易，然后再就是说它数量真的很稀少，所以说就是我们可以找到它的资料其实不多。那也是大概这3-4年由其中的就是由台湾有一家公司引进的，那才在这2-3年比较多一点点的在宠物市场上看到它。那它波子角蛙呢，它是1948年在阿根廷被发现的，它一直跳，还蛮可爱的。其实说实在话，如果你养了，你就会知道说你会想说为什么它到底为什么可以在这世界上生存？因为它其实有点可爱，然后它的进食的状态其实也是你都会怀疑说它就是为什么它可以这种物种可以没有灭绝？好，它确实数量很稀少，然后分布的范围也没有很广，它就是在阿根廷，我们所谓的南美。在1982年的时候，在爬虫学上的期刊有学者提出说，这种蛙波子就是应该是阿根廷角蛙，就是我们的绿角蛙跟小丑蛙的混种。可是这一个假设在1988年的时候，被其他的学者以免疫学族谱上的反证，就是提出了反例，他觉得这应该是不一样的。然后听说同时他们有繁殖一些就是南美跟小丑的混种。好，那其实这2年南美跟小丑的混种在宠物市场上也是有看过，就是它不是那么的罕见。好，那也确实你可以想象一下，这2个蛙其实都很大，然后它们就是生出来的蛙其实也蛮大的。好，其实波子它大概只会长到5到6公分，最大的时候，那你大概饲养它大概1年，它就会变这个样子。因为它是小型蛙，所以其实蛮适合家庭饲养。可是也因为它是小型蛙，所以说它对外面的温度、外温的部分，它其实是比较要求的。如果说你今天是开冷气，那我会建议你的冷气的温度不要太高，不要太低。我说错了，就是你可能在26度，这样其实也省电嘛。26到30左右的温度，就是温差比较大。其实这样来讲，波子会觉得舒服。然后最适合养波子的温度就是30度，不过对你来讲可能有点热。然后它那时候的消化跟进食的状态都蛮好的。然后再就是说，在野外的波子呢，它其实是长到成体的时候，它会大部分的时间都是在土里面，所以说你可以用土养它。然后再就是说，它们被从它们的肚子解剖出来，因为像这种就是小型蛙，它能吃到的东西大概也是有限，大概就是像蚂蚁。或者是小型的那种，就是有翅目的，就是小型的昆虫，有翅膀的昆虫。但是它在肚子里面最多的比例的是蚂蚁。那你当然也可以不一定要拿蚂蚁去喂它。我要讲说就是它不用吃太多东西。它的饲养方式其实跟南美蛙一样，你就定时定量，然后不要让它吃太多的东西。所以说，如果你今天养它的话，我会建议你可以考虑给它吃蟋蟀。然后或者是吃一些就是小昆虫。那饲料的话，因为比较容易胀气，所以这部分的话就是要注意，充满水分了之后再喂食。这样，我们自己有繁殖波子，我们后来发现其实波子它的颜色也蛮多的，它一样有绿色，然后有双色跟咖啡色，就是红色，对，颜色也是很鲜艳。然后再来就是我们这边有一些咖啡色的波子，到时候我们会还有这个双色。其实波子的颜色很丰富，我们现在来看看其他的模特。好，这是双色的，它绿色现在比较颜色也就是对比很明显。它常常会跟秘鲁来比，那它又比秘鲁再更小。然后再就是说，其实波子上岸的时候比较小只的波子，其实它大概只有，就是这个1块钱嘛，这样子其实就算蛮大的，它当然就有3公分。可是其实就是它在更小的时候，它其实大概只有接近2而已。它是一个非常小型的蛙，那当然我们都会喂食个3-4次之后才开始贩售。好，然后再就是波子其实它很贪吃，所以说它其实对于就是食物来讲是没有什么太大问题的。不过我还是建议在夏天的时候喂食还是尽量以昆虫为主。
那我说你今天要以饲料的话，其实就是真的是要泡软，然后就是酌量，真的是酌量，因为饲料在夏天真的很容易胀气。那只要不要喂食太多，跟注意它的温度的话，其实波子是好饲养的。它适合的温度其实比较像秘鲁一样，其实它可能温度高一点点，就大概30度左右。然后如果说你今天开冷气的话，就是26度以上。好，这样对它来讲的话，它温差变化不会这么大。你看它这么小，就像小孩子，就是小 baby 一样，其实它的温差变化只要不大的状态下，它其实都不太会生病。那如果说今天温差很大，就是比相对来讲比较大，你冷气如果开20度，好，那就假设外面是31度，或者是甚至是有时候33度、34度，好，你33度、34度突然开冷气，然后降到20度，然后之后再把它关掉，你这样子一下的温差可能多则可能超过10度以上的话，就容易生病，蛙就容易生病，尤其是小型的蛙，它的对抗温度的变化的承受度就没有这么高。除了这个之外的话，我觉得就是养波子是一件蛮简单的事情，因为它比霸王就是上岸的时候有很大的差异是，其实它的进食欲望很好，它就很愿意吃。那霸王的话，你可能一开始需要训练，但它不太需要，它就真的很愿意吃。所以说，在饵料喂食上的话是简单的，你可以喂一点小的面包虫，然后面包虫你可以喂它吃点营养粉，或者是喂它吃点钙粉，然后之后再喂食波子吃。好，我们可以在就是其他的时间上再来介绍，就是如何多饵料喂食。如果你喜欢小型蛙的话，我会建议你波子是一个你最终的可以考虑的一个宠物蛙，因为它真的可爱，然后又就是有时候跳一跳会跌倒。我没有看过这么，就是我一直在想说奇怪，真的在野外可以生存吗？它真的是会跳一跳跌倒的蛙。那如果说你喜欢蛙，然后你会喜欢小型蛙，然后你家的空间也没有很大的话，波子就是你最好的选择。那要记得就是冬天要加温，就是尽量它温差不要那么大。然后夏天的话就是冷气不要开太冷，然后吃昆虫这样。好，那影片的最后啊，给大家看一下比较多颜色的波子，因为我后来发现其实波子它的颜色就是蛮广泛的，我觉得这是一个蛮有趣的事情。那我们大概准备20多只，大概接近30只吧，你可以看一下就是怎么样的颜色的显现的方式是你喜欢的。但当然就是蛙在成长的时候，它也是会变得不同的颜色，但是这就是养蛙有趣的地方。其实巧克力色还蛮特别的，红色，对啊，这种的啊，然后这只就真的红，双色也很有特色。刚刚有看到一只很小，这只啊，这就是我们刚刚讲的，上岸有一些的波子，它的尺寸比较小。我拿个1块钱在旁边。没有，你把1块钱放一下。好，这样应该看得到。好，它真的很小，这个大概就1公分左右。那但是就是这个尺寸的，它还是进食欲望还是很好。所以其实我不觉得波子它是一个，如果有控制好温度的话，它其实也算好养的蛙。对，但是就是要控制好温度。这边大概就是3点多公分了，然后这个大概就是1公分左右。它是一个很有趣的蛙，因为它真的是连在跳动的时候它都可以很搞笑，然后它的活动力也算好，对，所以它其实是一个很好的宠物。这只颜色很绿，这只就很漂亮，对啊。这只颜色稍微深一点。好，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节目，记得按赞跟分享。然后一样，我们需要更多的赞。如果你觉得我们节目还不错的话，请帮我们按个喜欢。好，谢谢。